第34题是计算AB之间的电阻大小为多少欧姆？我们根据我们的电阻的定义 ，R 等于 I 分之 V， 所以我们把测量的电压跟电流带进去。我们前一小题已经做出来过了，我们这边再看一次。我们看到我们的电压呢是14伏特，我们的电流呢是350毫安，也就是0.35安培，所以就是35分之1400除以7，这里是200，这边是5，那消掉后变成40，所以呢我们的电阻呢是40欧姆。 我们的第34题问我们说，是计算AB之间的电阻大小为多少欧姆？我们答案选的是40欧姆。